请大家做伙来同心祈祷。听阮的天父上帝，主你是听阮的主宰，你是世界的主。阮看到世界混乱的中间，但是主，你要来掌权。主伫阮的国家的环境，虽然受到中国真大的挑战，但是阮嘛相信，主你是主宰。主啊，当阮的社会、阮的国家拄着问题时，虽然看起来真混乱，甚至内部有真侪无同款的看法意见，但是阮要宣告，你永远是阮的主宰。主，恳求你的信心大大充满伫阮的国家、阮的社会，甲这个世界，因为你是救主，你是掌权者。主，阮就完全交伫主你的内面，用祈祷敬虔的心来代祷，愿上帝听阮的祈祷，奉靠主耶稣圣主名求，阿门。这几年有一个名词真有意思，叫 CEO。大家知影 CEO 是啥物意思无？总裁，个个企业界总裁嘛。执行长嘛，对无？叫 CEO。咱教会界嘛有 CEO 呢。这 CEO 时常出现伫圣诞节甲这国外节，就是讲 Christmas Easter only， 就是圣诞节甲国外节才出现的这款基督徒。这美国伫教会都流行这笑话啦，讲基督徒拢无来教会啦。人讲一代亲，二代面，三代。无面四代，你请我无用。煞尾是还袂到你请我无用的时候，加减啦。国外一个圣诞节一定爱来。顶礼拜咱教会有邀请张文亮教授来分享，敢毋是咧？500几个人，32个这新朋友、无道友参加吼。这张文亮教授讲啊真好。真笑话吼，讲到真实在。为什么咱要圣诞节时邀请伊来分享？就是要来甲别人宣布，圣诞节主角是主耶稣基督，信主耶稣，互咱得到真正平安喜乐。一般人袂来教会，圣诞节吼加减会来。普通时吼，叫无信主的来教会真困难，你敢毋知？结婚典礼时有当时叫因来讲，唔食饭就好，礼拜唔免，真的。所以有当时吼，咱就透过圣诞节来邀请别人来教会，这是真好的代志。但是咧，咱邀请这 CEO 来教会时吼，有一项真重要，就是爱互伊认识主耶稣基督。这认识主耶稣基督，唔是讲我信耶稣会当上天堂就好啊。是互伊了解主耶稣来到这世间做了什么款的代志，会当帮助咱生命不断更新来改变。毋是信耶稣就天堂就好啊！爱互认识主，知影圣经，知影教会，参加聚会，过一个敬虔基督徒生活。拄仔咱所读的经文中间，耶稣的名声传遍达所在。耶稣等去加利利的时候，等到加利利的时，圣神能力该同在，圣神权能该同在，伊的名声传到迄个所在。你知影为什么主耶稣的名声传到迄附近达所在咧？有什么原因？因为耶稣行了真侪神迹奇事，敢毋是咧？摆开会当行路，痴迷的看会到。受鬼附身的得到头棒，有咧太高的得到医好。以早敢有 FB、IG 有电视无？拢无啊。但是因为主耶稣互信心充满，大有权能啊！伊被赶鬼做了真侪代志，名声传到迄附近达所在。咱知影，咱传福音的时，咱伫圣诞节传福音真好，
但是咱传福音是主耶稣基督，但是主耶稣基督的大权能有完实现伫现在吗？那有伫现在，应该今日超过1000人做礼拜。啊，为什么无？咱有去思考这个问题无？耶稣无改变，耶稣的门徒有改变无？耶稣的门徒就是你甲我，敢毋是？伫这个世代啊，教会敢若甲过去敢若无啥共款。会堂就是以前犹太人聚集的所在啊，教会就是基督徒聚集的所在。当咱在庆祝圣诞节，有当时咱看到圣诞节主角是啥物人？主耶稣基督。但是咱看一般社会是安怎？你看一般社会主角拢是圣诞老人。有人看过这个电影哦，《红色1号》Red One。Red One 这名，这电影真出名，全球在放送，伫美国真侪所在放送。你故事讲到圣诞老人哦，受掠，这大家要拯救这圣诞老人，甲救回来呢？无圣诞节就无啥物物件通摕，无礼物通摕啊！规故事的重点拢讲到圣诞老人真重要，圣诞老人有真奇妙的快乐，拢无讲到耶稣咧。但是你还知影，圣诞节主角是啥物人？主耶稣啊！圣诞老人为什么送这礼物给这小朋友？因为主耶稣会听咧。当然，圣诞节到，咱有主耶稣会听无？咱有主耶稣的怜悯无？主耶稣来要宣告得到自由啊！主耶稣来要宣告人要得到自由。主耶稣有信心的快乐。真侪人入去教会，毋是要听你讲故事，伊是要听到主耶稣的话，认捌主，甲主耶稣相拄。因经甲主耶稣相拄了后，伊生命才会转变。主耶稣来到世间，另外一项真重要任务就是教示百姓。主耶稣在会堂中间教示人，每一个人都学落去。主耶稣来到拿撒勒，伊大汉的所在，伫安息日照着平常去犹太人的会堂的中间读圣经啊。你知影古早读圣经是安怎读？就是咱才有书会徛伫这个所在读圣经，互大家听。头一部分读什么？律法书。第二部分读先知书。第三部分劝勉。耶稣来教示百姓，甲一般经下教师有无共款的所在无？真无共款。耶稣大有权柄啊！耶稣在读圣经时，伫教示劝勉正百姓的时，大有快乐，因为是讲伊家己故事啊。你若写一个自传吼，写你家己的故事吼，啊，你讲你家己的故事，你会晓讲袂？你爱看过无？毋免啊，啊，你写啊，你的故事嘛。圣经就是耶稣的故事啊。三一上帝、圣父、圣子、圣神，这是同一个神呢。耶稣在看圣经、读圣经是讲伊家己的故事呢。伊掀开人摕一卷这以赛亚书，以赛亚哇哩厚，你知影？伊编去倒位？以前无第几章，无第几节呢？你知影古早圣经诶，无第几章、第几节，无。耶稣编伫以赛亚书61章第1节到第2节，就是今咱所读经文中间路加福音所讲的。耶稣就宣告受掠的安那，你着自由啊；病痛你着医治啊；丧丧人有福气啊。耶稣所讲的话，耶稣在分享圣经上帝话是无共款啊。今下教师
这法利赛人，这列比伫讲上帝话时，加上家己的注解、家己的解释。耶稣是讲伊家己的代志，伊大有权柄，所以正人真戆呀。这个人是甚物人啊？这毋是拿撒勒人、拿撒勒的人耶稣尔尔嘛？但是伊毋知影，这就是救主弥赛亚。上帝透过耶稣基督降生伫这个所在，伫世间执行就是拯救百姓。耶稣伫来到世间，当然伊分享上帝话，帮助人理解上帝话，伊本身就是见证上帝话语的人。真侪时阵，咱对着圣经真侪误解，遐犹太人嘛对圣经真侪误解。原来圣经上界深的意思无了解，只是遵行固守、遵行原底字顶头的意思，内底应该遵行的拢无遵行，无照安尼做，是表面遵行律法，律法真正意义伊无了解。但是耶稣真清楚，以赛亚书61章第1节、第2节是讲到伊家己啊。耶稣来就是爱宣告人得到自由，主的灵临到我，伊拣选我，让送向人传福音，伊差遣我宣告受掠得到透放，痴迷得到光明，看会到受欺负的会当得到自由，宣告上帝拯救伊子民的恩年啊！毋是彼年哦，圣经是写上帝的年啊，恩典的年啊。彼年是偌久？49天，第50天，第50天的时，才得到透放，得到自由。上帝恩典的年到是马上，主的灵临到我，这是主耶稣讲，恁今仔所听到已经应验，已经实现伫这中间。主耶稣来宣告，人要得到真正的自由。上帝灵就是信心，信心临到主耶稣基督，上帝拣选伊，这受压制的人，互因得到自由。对圣经来讲，咱可能讨论4方面；对今经文来讲，头一个经济顶头得到自由。耶稣的时代，富有人、有钱人非常有钱啊，因互罗马政府来统治的。真做二等公民、市民啊！罗马政府对待因哦，咱亲像无公民权，罗马人才有。但是呢，这犹太人受到压迫，你怎样才有钱呢？有权有势，可能是为着政治原因，还是讲你互这罗马政府的人来请？咱亲像抽象人这。抽象人这杀界就是本身就是犹太人啊，伊好受到罗马政府官员分配，就是抽象抽这税金，但是呢，伊这百姓抽足侪钱啊，本来10块变20块，剩的放伫垃圾内底，伊非常有钱，但是无灵敏。但是主耶稣来呢？就是要透放这种人，无论是压迫别人的，还是受压迫人，拢要得到自由。耶稣迄个世代，真侪人无自由，经济真侪困难，生活真困难啊！所以主耶稣讲，遐送向人传福音，你遐送向人真可怜啊！伊逐工想讲，我怎样食饱就好呢？啊，有钱人咧想啥？我买什么穿什么衫，我要开什么车，我买什么好物啊？这是这送向人无法度想象的代志。送向人就是讲，我会当食饱，会当生存就好。经济顶头的困难，对犹太人讲嘛是真大的困难。你想看台湾人嘛有困难呢？有啥物人要菜馆？个阿无输啊，伊就贪财嘛，
像甲你讲，大部分去买菜馆人拢是无钱人啊。有钱人较会买菜馆，毋免啊，真有钱毋免啊。无钱的人才会买菜馆啊，买菜馆啊像啊，要得到真侪钱来解决伊生命中间各种的问题啊。但是会当解决无？100块、200块、1000块，哪像会当买到一个希望？但是拢无啊，因为希望伫主耶稣基督内面。经济得到自由啊，这是主耶稣要来做的工课。第二项，人内底得到自由，得到透明。咱的社会，咱有看到真侪人，你有看过有贵妇心的无？不足症的无？病痛的无？尤其是人内底无相信耶稣，互这个世代灭血，真痛苦的。咱个人无信耶稣，真痛苦啊！过家己生活，照家己意思去行，遮跋倒遐跋倒，走无路啊！那亲像顶礼拜张文耀教授所讲的，那对伊的背景来讲，伊应该是流氓啊，哪有可能变做教授的？对伊的背景来讲，伊同伴拢诚做佚佗啊。流氓啊，帮派，但是呢，因为伊认捌主耶稣基督，互伊的生命得到改变，人内底得到自由，咱的生命得到拯救。第三项，身体得到医治啊！当阵主耶稣年代，犹太人要看医生，啊无钱要看医生，有钱嘛开了，甲伊当得到医好。以早医学嘛无遮尔发达，人要得到病身体医好，这是无啥可能的代志。但是主要所来就是宣告，人的身体嘛要得到自由，得到医治。真侪人啊，看医生看袂好，你知影？我毋是讲莫看医生哦，咱在座嘛真侪医生哦，我无这意思哦。人会当看医生无毋对啦。但是有一个病是医生医袂好的，敢毋是？不是身体病嘛是共款啊，心内底病甲身体病拢需要医治啊。但是呢，有真侪咱医学愈发达了，发现真侪病毒愈来愈侪，拢是咱无法度医治，无法度得到帮助呢。看医生嘛无法度医好的。你知影真侪人无爱信耶稣，伊讲哦。啊！你基督徒拢安尼啊，祈祷啦，啊叫我去看医生啦，啊医生甲医好的也毋是耶稣啊，伊哪会当感受到这是主耶稣甲我医好的？我毋是讲上帝无找开医生来医治哦，我意思是讲，有真侪人，你看第一代基督徒，为什么伊要信耶稣？因为伊的身体得到主耶稣医治啊。毋是医生啊，所以伊知影这是主耶稣亲自来医治我，毋是别个神啊，是耶稣。所以咱教会中间医治的祈祷真重要。你有时常为着别人身体的病痛来代祷吗？为着伊祈祷吗？会感受到是主耶稣来医治吗？主耶稣来透帮，我时常看到，咱的教会中部大道，咱拢有在祈祷嘛。咱看到病痛的啦、眼睛的啦，一大堆啦，啊经济需要的啦，啊是讲身体要得到医治啦、换头路啦，什么代志一堆啦。我逐礼拜去祈祷的时，我讲哇，这是咩祈祷？你若无相信主耶稣会帮助，你真正祈祷袂落，因为讲看医生嘛看足久啊，顶头拢写啊，看足久，还要得到医好啊，经济困难还袂得到解决，一堆啊。但是呢，答案伫主耶稣基督内面。第四项，制度顶头的公义啊，
咱最近有看到这叙利亚的总统，叙利亚这个回教国家，这总统独裁政权，掠了真侪人关伫家内底，冤枉真侪人啊。但是呢，伊的生活真奢华对无？伊走去俄罗斯迄个所在对无？你知影伊厝内底车库内底40几台真贵的车，有一台法拉利，迄法拉利几亿你知影？1亿，一台车1亿尔。伊是遮尔奢华的过生活，伊想讲带着迄个国家的百姓到制度顶头公平吗？因有希望吗？但是主耶稣是你的答案。无几工啊，这国家这总统就人讲啊。咱真恶想想吧，你想讲啊，这是伊的内部战争啊，这啥？你敢毋知这嘛是上帝作为吗？人有法度改变吗？真恶！上帝出手，主耶稣透棒，非常紧。人活伫这世间啊，咱有真侪困难，真侪问题啊。耶稣是咱的答案。有这4项啊，我毋知你倒一项。我相信咱透过祈祷，求上帝圣神差派帮咱医治透棒。咱来看一个见证。各位兄姐平安，我是张宝雪。我的故乡庙宇林立，百姓对基督教信仰都敬而远之。我能成为基督徒，是因为主定义要拣选我，因为他爱我。小时候，我家对面盐务局局长一家人，每星期日都打扮得很体面，欢欢喜喜的要去教堂礼拜。局长太太不以传福音为耻，她总是亲切的用福建腔的台语向我们打招呼：“来去哦，来信耶稣哦，创造你甲我，创造宇宙万物的上帝，要祝福你平安喜乐，有福气。”他的馨香之气，神的话语深植我心。30年后，我36岁受洗，成为我家第一位基督徒。我受母亲责备，亲友疏远，不敢回娘家。教会的长老姐妹教导我，爱祈祷，靠希腊上帝。我就流泪为家人信主祷告。1年半后，我妈妈64岁受洗，由忧伤变喜乐，成为一位爱画画、爱传福音的阿嬷。15年后，她的追思礼拜，我们在教会为她举办画展，展出100多幅画，有些还加上经文。她的素人画使反对我们信主的亲友很感动，很惊讶上帝对她的改变。我的弟妹3位也相继受洗。2019年，因为身体不适，检查后是得第1期癌症，医生马上安排手术日期。因为疫情已经非常严峻，我不敢通知亲友，于是独自到医院，却百感交集，恐惧、忧伤、孤单等负面情绪涌上心头。我就打电话给小组很关爱我的陈丽香姐妹，为我手术的顺利祷告。进手术室后，出人意外的平安，手术也很顺利。出手术室后，就看到丽香姐，内心十分感动。她不怕病毒感染，多次来医院安慰、陪伴、照顾我，至今终身难忘。2022年10月，我加入中保代祷，每次独自在祷告室中，就像一个插头插在有电的插座中，与主连结，支取他的能力。因我父亲和先生都因为癌症在壮年时去世，所以对癌友及其家人的苦难和忧伤都感同身受，并且迫切为他们祷告。
我们一生的年日都在主的计划中，外体虽然渐渐毁坏，内心却一天新似一天。愿我们人生下半场都能成为为主发光的那盏明灯，到老时仍然要结果子。邀请大家快来加入下一季2025年1到3月的中保代祷大军，同蒙主恩，荣耀归主。这个敢若是鹿港腔哦。耶稣就是迄个救主咧，人要得到讨帮，人要得到拯救，耶稣就是迄个救主。耶稣将这个册吼，圣经卷起来，交互这个会堂的助理，然后坐落来，全会堂的人拢注目伫看耶稣，伊就对因讲：今日所听到这段经文已经应验，已经实现啦。你若看现代语版，耶稣就是迄个救主呢。耶稣是拯救者，已经临到因的中间，但是因济人无了解，因阁继续等，继续等，继续想。这比赛啊，是跟耶稣是同一个人吗？已经应验是什么意思？已经应验对希腊文你来看，伊讲是继续不断哦，继续不断。主耶稣基督毋是伫迄个时代食做伊的救主，主耶稣毋是2000年正正食做伊的救主，他永远是另外的救主。应验希腊文意思是继续不断哦。但咱这世代若过去，另外一个世代兴起时，耶稣有继续食做伊的救主吗？有啊。圣经意思是安尼呢，已经开始了，这弥赛亚救主已经临到了，继续不断食做每一个世代人的救主。当然，拄仔所看见正中间，不只是这家庭、这家族的救主，嘛是你我，嘛是台湾的救主，不断继续实现伫咱的中间。所以，食做基督徒是真好的代志，真福气的代志。那安尼，咱就爱甲主耶稣同工。你有分享甲别人分享上帝话吗？咱有逐工读圣经无？读了有甲别人分享上帝话无？有甲这无信耶稣人分享上帝话无？这介重要咧。主耶稣迄年代吼，耶稣读圣经吼，伊会晓读，其他人无一定会晓读诶。耶稣迄时代，耶稣会当读圣经，经学教师会当看圣经，但是咱这个世代是每一个人拢会当读圣经诶。讲牧师啊，我看袂着呢。盲朋友会当读圣经无？会啊，安怎读？就放个点字以外个啦，放声音出来听，用听诶嘛会使啊。古早拢是听圣经啊，无一定是看。但是咱每一工拢会当读上帝话，听上帝话。你要帮助其他人信耶稣，你讲分享上帝话，上帝话会改变人的心思意念，上帝话会当改变人的观念，上帝意念入去人的心内，上帝话语入去人的心内，人的心开始改变，当时开始改变，当信心感动的伊的事啊。可能大家有传福音的经验啊，你可能要甲一个人传福音无简单啊。你分享上帝话，可能来教会真久，伊嘛无爱，就是我就是无爱说咧。但是呢，有一天当信心临到的时，伊会回想、思考上帝话啊，
这是无共款的。所以咱爱甲主耶稣同工，家己读圣经，嘛甲别人分享上帝话。啊，伫咱的青少年中间吼，咱嘛有鼓励咱的青少年爱读圣经，但是咱是用一个教材，用陪读的教材甲因分享。这个青少年只有国中生尔，伊讲牧师，我自愿哦爱陪别人读圣经，了解这个信仰，因着两三人组织做伙读圣经，分享上帝话，透过这个教材有系统了解上帝，了解信仰，了解主耶稣基督。可能你是已经伫上年足久的老会友啊，但是咱会通做伙来参与，陪伴别人生命成长，分享上帝话，迄种的快乐，迄款喜乐。第二项，甲主耶稣同工，爱领受信心来快乐，爱领受信心来快乐。最近大家有读罗马书无？有无？还是你搁伫创世纪？咱最近伫读罗马书嘛？我读到罗马书第1章第11节，伊讲吼，和合本是安尼写，因为我切切想见你们，要把属灵的恩赐分给你们，使你们可以兼顾。因我迫切是要记恁，将这属灵恩赐分予恁，互恁会当得到坚固。但是现代中文译版也那写，我真希望较无见到你，甲恁分享属灵恩赐，会当互恁会当坚强起来。这意思无共款哦。咱拢知影，咱需要互信心充满无？有无？敢若有，敢若无？需要啊！咱需要属灵的恩赐无？有无？有啊！你若拢靠家己服侍，你无属灵的恩赐啊，你会软正无气力。保罗啊，甲罗马的教会讲什么？我迫切是要记着恁，将这属灵的代志分享，互恁了解；属灵恩赐的代志分享，互你了解。原文的意思是讲，分享属灵恩赐，所以现代译版翻较好。是分享哦，你若去参加其他的聚会，迄个讲师人讲，我要将我这寡久的恩赐分予恁，那是毋对的。因为属灵恩赐是信心照着家己意思予你的，毋是照着讲员分予你的。所以保罗伫遐讲，我迫切要见着恁，要坚固恁信心，就是伫我属灵恩赐要怎样运用。这代志讲互恁听，教会若无属灵恩赐，教会就照着人心内的意思去行。咱就不断去想，不断去思考，不断看报告，不断去了解这表面的物件，但是无一定问耶稣，可能甲耶稣嘛无啥关系。属灵恩赐毋是安尼啊，所以圣经底下保罗甲罗马的教会讲到一项代志，是讲我要甲你分享属灵的代志，属灵恩赐的使用要怎样来做，要怎样替人祈祷，要怎样赶鬼，要怎样讲预言，要怎样讲这代志。哥林多前书12章11节嘛提醒，伊讲。这一切属灵恩赐，是讲究于上帝，讲究信心，照着家己意思，将无共款的恩赐，予每一个人，照着伊的意思，毋是照讲员的意思，嘛毋是照牧师的意思。但是圣经时常讲着讲，爱较无属灵的恩赐。但是咱对属灵恩赐真无了解。所以，咱会当发挥的有限啊。耶稣是毋是人？你讲耶稣是人的野手？你不要相信耶稣是人哦。耶稣是神的野手，两个老师的野手，这牧师失败啊！
耶稣是完全的人，完全的神，敢毋是呢？啊，你拢毋敢举手？敢啊！耶稣是完全的人，安尼会受试探的。你看这段经文的头前是讲啥？耶稣受试探呢？耶稣会枵袂？会巴肚枵袂？人才会巴肚枵嘛，神袂啊！倒一个神明会巴肚枵？迄拢假神啊，妖鬼神啊！主耶稣是完全的人，完全的神，伊会巴肚枵，伊会受试探啊，只有人会受试探啊，敢毋是诶？咱若无属灵来开啦，咱人无上帝来开啦。主耶稣互信心充满，大有权能诶，因为伊是人，伊需要信心充满，所以伊有大有权能、大有权柄，会当行这神迹奇事来证明，伊就是救主，伊就是弥赛亚。当然拢是人哦，但是咱是主耶稣基督的门徒，咱嘛同款，甲耶稣同款，会当行同款的代志。咱需要这样属灵有事，领受上灵的信心来大人开啦。第三项，参加讨饭的事工。其实魔鬼撒旦压制讨饭人，时常看会到。咱爱接受一寡装备训练，而且贵妇心的、精神状况无好的、自我价值观错误的。原底家庭中间受伤害、虐待人，咱恳求上帝赐予咱快乐，装备咱，甲主耶稣做伙同工。若上帝拣选你，你有心要参与这事工的，你要接受装备，甲教会牧者做伙同工，做伙来服侍。这世代真侪痛苦，真侪困难。人的心内底黑暗、痛苦，是需要主耶稣的头帮。第四项，做伙来享受这款的喜乐甲愿望。你讲牧师啊，我互人偷帮过啊，我得到自由啊，我嘛相信耶稣啊。但耶稣拣选你去传福音。透过咱去帮助其他人无，同款互遐受压迫人得到自由，得到讨帮，做伙来享受迄款的喜乐。其实我听真侪人讲，因信耶稣了，也是同款有真侪困难甲问题。伊嘛时常问讲，牧师啊，这代志当时怎样得到解决？我嘛毋知啊，因为。当时得到解决是上帝照着伊的时间、伊的时啊，不是照着我宣布。但是主要说，毋是已经宣布，伊要来互阮得到自由吗？一定会啊！你要有这款的信心，一定会啊！什么时间毋知影，照着上帝时间。这是咱台湾得冠军对无？12名野球比赛。12个国家的野球比赛，咱赢过日本对无？有欢喜无？经过偌久？27天啊！27天毋是真短时间呢。你看这选手是咧哭，还是咧笑？对，流目屎、目眶红，但是是足欢喜的。我跟你讲，人的性命得到讨帮。人得到自由，咱做伙欢喜快乐，做伙庆祝，放炮啊，砰！得冠军，摕金牌，感谢主耶稣。今日是传教士退休传教士纪念主日，是总会所定。你去问遐牧师啦，你一生内底上界牧会、上界欢喜的事是什款的时阵？我相信应该我回答拢同款。就是看到一个人信耶稣，看到一个人性命改变，看到一个人受到讨帮，得到自由，希望做伙欢喜快乐，
是做一个传教者上大的喜乐。大咱爱听好，爱听受上帝细心来归纳，伫无共款的世代、无共款的感赞，为着主来做工，咱做伙来同心祈祷。听阮的特别上帝，主，阮来到你受恩宝座面前，恳求你信心引带带领，可能咱的亲戚朋友还未信耶稣，咱真烦恼、真重担。咱的囝儿身体的困难，无法度得到医治，有人得到癌症，甚至亲人离开教会，无法度转来教会。但是主啊，你是救主，我们宣告主耶稣你的灵临到阮每一个生命中间，互阮会当领受信心来开力，带着信心仰望，求大道，求上帝来帮助。恳求你信心充满伫阮在座每一个兄弟姊妹，甲主耶稣同工。有一天，我们甲主耶稣做伙喜乐、快乐来庆祝，你是阮的救主。同心来讲，哈利路亚，主，阮学到你，奉告主耶稣圣主耶求，阿门。